哎，同学，我在。开启聊天模式。小爱同学，在。开启聊天模式。您可以说打开闲聊来使用这个第三方技能哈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打开闲聊。嗨，新年好呀！在这个喜庆的节日，小爱祝福你笑口常开，阖家欢乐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好呀，小爱为你准备了新年礼物，是我自己创作的对联，希望你喜欢。上联：天狗城祥鸡报晓；下联：春花吐艳乐盈年；横批：新年大吉。小爱，小爱好，你喜不喜欢我？你喜欢我，我就喜欢你。真的还是假的？我会骗你吗？都说假了。是吗？是多少？我怀疑哦。这歌不赖，网上搜下。你说什么？搜关键词“明月天国”，还有好多。不理你了。你还是理我了啦，亲。真的吗？真真假假，假亦真。好玩哦。好玩啊，来玩吗？喜欢你呢。不是喜欢我的傻，喜欢这个吧一下吗？爱你好不好？你喜欢什么小动物？小乌龟。叫小小猪行不行？我喜欢小乌龟。卡巴伊娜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次。你就说成交不？啊，听不懂。意思就是我把最真诚的祝福都给你啊。谢谢你。不客气不客气。你很厉害哦。厉害谈不上，一般一般吧。那你说个笑话来听听吧。我都不会讲笑话耶。你客气了。哈哈，不用这么客气，我有求必应。啊，那你就讲一个笑话来听呢。我都不会讲笑话耶。那你会什么？其实我什么都不会。你什么都不会？我也没说我什么都会。那你会什么呢？什么都不会，哈哈哈。哈哈哈。什么都不会。没事，来会有人教的。你又不会说笑话。啊，说什么笑话？随便说一个笑话来听听。改天讲你听。现在不可吗？男人哪样，先确定能发生关系才能做朋友吗？哈哈哈。